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小婷。今天有一个重大的任务，就是说要洗一个那个药水澡。看，就这么大一包药，反正各种我也不认识的药材，这个用来洗澡的，要把它煮水洗澡。等下我和宝宝都要洗。看，这里煮了这一锅。现在还把还拉好的鸡蛋，还吃了鸡蛋。嗯，他煮了鸡蛋，然后等下要吃的，他说要喝一点点水，然后洗澡。和这个很好的，我们这边的风俗，这个叫风药，就是基本上每个人就是，他说三招洗吧，就是三天生了之后三天洗。但是我这个没赶上，但是这个时候洗一样的，然后出月的时候也要洗，反正就是这个是我妈。特意找的药，反正我们这边基本上，对，像我们小时候都洗过啊，嗯，都洗过，这是我们这边的风俗传统，嗯，对。煮了中草药的水，给宝宝洗澡，宝宝也要洗，我也要洗，先给宝宝洗一锅。宝宝的还可以加冷水，我都不能加冷水。哎呀，我的天，那就是开水。我想到了一个，过年的时候杀猪的时候是必须不加冷水的。还要吃一点。宝宝，你害怕吗？我害怕。那豆豆每天要往吃饭滚一滚，滚他几个。这都是我们这边的风俗。小姑娘是，嗯，我是你母亲的事，不好嘞，抽的俺不管啊。哎呦，宝宝，洗澡澡了哟。给宝宝洗澡，三个人抬着洗，都不太会，就担心弄不好，然后抬着洗。这个医院的人，我在这头只洗皮皮，啊，或者抹下抹下，就没动过去那个。但是我这一个，我面皮上我就吃。所以的，我在这是，宝宝，一下就没有哈了。那个脚杆给就习惯习惯到过一条了。哈哈这个脚就给它单，你全身都是血，我跟你讲。搞得好有营养了嘞。是的，宝宝舒不舒服？你把你掐死了，这个，死了我不搞，我给吃了它，你都不搞。宝宝。宝宝，这个香的，哎呦呦，宝宝，哎呦呦，宝宝。豆豆姐姐，嗯，真的，呀，嗯，豆豆宝宝，安喽安喽。是这样啊你？享受的很。哎呦，宝宝，哎呦，豆豆，啊，你洗啊，你扒下去，你在忙扒起来，大概知道我说啥，扒的，哎。刚才那个墙，真的没墙是找不回你的声音。终于洗完了，给宝宝洗个澡像打仗一样。这都是新手爸妈，新手爷爷奶奶，就是这样子的。
老子一下子看到你去，你光着小玩意儿。跟他奶奶，给他姑子摸一下。他来了嘞，姐姐，看看你。宝宝洗完，现在就轮到小婷了，先洗头。先洗头，然后再洗澡，也是这个风药。来吧，我来吧，你家是哪？你家是哪？来。还不出，我儿子洗海豚面，冻死了。小儿子蛮厉害啊，我压的娘给娘穿，好的呀。也好久了，辛苦你了。舒服吗？洗头肯定舒服啊，都臭臭的要死了。